好，大家搞早哈。今仔日要对1651年3月11号、12号读起哈。3月12、12，透西风，天气晴朗，有7只帆船，对佛罗摩萨的南边来入港。合计坐48个新仔人，载有335尾的帝王鱼、350担的茶，和一寡其他的细项物件吼，一寡杂碎。3月14、13、14、15、16。风游园大部分是对西方吹来，天气舒适，有2只帆船对西南沿海来遮靠岸，合计坐108个查甫甲2个查某人，再来下日的物件，124担的盐，280包薰草，74个铁蛙，90袋米，3包空眼布甲90支油纸线雨伞啦3月17号，凉风对北方吹来，天顶做云。今仔日伫法务议会呢，审理几件政治重大的案件，其中有一个小人居民名叫做 Vito， 伊伫咧庄外无远的所在。残忍来谋杀了伊的某，因此宣判要甲伊用这个车链分尸，哇！然后将伊的尸体放伫伊谋杀因某的地点来展示，用来吓惊会警惕即类行为的人，这重罪啦，咱看过伊执行死刑的几种方法这其中一个上恐怖的车链来分尸你娃娃甲拆开就对啦。好，3月18。风游园像以早像进前啦天气真湿天气淡湿，今仔日车批去新港、麻豆甲小人，互牧师 Copsma、Hambrook 和 Gravius 这3个，甲因讲昨昏伫咧法务议会呢，关系到对谋杀者 Vito 的宣判，并且甲因讲，该判决将会伫本个月22号，今仔日18号22号就是拜三要来执行各位等你看。因此呢，命令因允准所有的村社居民想要来观看处刑的人，拢会当自由进来观看欢迎大家来参观所以各位绝对看会到，咱等下去看会到。有5只帆船出航前往西南沿海，合计坐有245个查甫甲2个查某，再去下日的号码444担螺仔肉，689担咸鱼，5担虾仔的这个粉虾仔粉，24担糖水，1担沙鱼油，966尾生过的乌鱼，4担的螺仔骹，5担佛罗摩萨的藤，9担的鹿腿，3担的胡椒，甲36担要家己食用的米。也有5只帆船航往佛罗摩萨南边，合计坐35个新仔人，载有75担盐、23袋米、7罐阿拉酒。
想起2项代志，等下吼，那读到无聊的时候我再来讲。我小记者，我惊不记。好 ，OK， 继续吼，3月19、20，哎呦，这时要跳2天去吼，所以这个真紧就会当看到迄个时形。3月19、20，透强烈的北风，天气如同进前吼。有2只胖船出航前往平湖，合计坐47个新仔人，载去32担糖水。10罐的阿拉酒，16袋米，14担蚵仔。3月21，穿啥闹后？3月21号透北风，天气真良好。今仔日下晡对新港、麻豆和小人有真侪居民来到这个城堡。哇，这个明仔载要出营，今仔日已经来吼，要来观看明仔载对被判刑的美毒以及另外3个北区的罪犯受到应得的这个公正的处罚吼，应得吼，还讲得。这算这个看老咧吼，这毋是咱爱看咧吼，你当初个人我咱爱看吼，咱爱看是因为逐工你读这个吼，读这个校谱啊，是足无聊，看一下这真趣味啊，讲起来毋是趣味啦，是恐怖吼。啊，人在地的人吼，新港、麻豆、小人吼，人前一工就来啊吼，比咱搁较热情吼。好，即工就敢若记一条呢。3月22好来好戏个来啊吼，安尼看伊安怎写。3月22竟然记两纸尔，两三纸，竟然无写即个详细情形。好，3月22透西风好天，今仔日好天哦。今仔日上午，小人美毒根据本个月17号的判决，以车链分尸来处死。还佫有3个北区的居民，因为抢劫几个啊新仔人的白箱吼，就是抢劫白箱啦吼，并且伫咧庄骹对新仔人施暴，因此呢用鞭来鞭拍吼，用即个鞭来抽，华语个抽吼，台语可能无安尼讲，台语是鞭拍吼。台语叫做顺啦，吼，应该是顺。来，我一下这个动词，顺 ，S-U-T 吼。顺吼，汉语写做这个摔跤吼，迄个摔吼顺吼。用鞭或者是幼长的即个棒，即个棒在台语是要安怎讲？即个希望啊，即个咩大理大书店即个规则吼，一直都华语套人台语，毋知咧写啥。用鞭或者是细长的棒吼来拍，叫做搮吼，用马鞭搮马，用牛去搮，用牛搮去搮牛吼，牛搮就是甲即个名词动词当做名词用嘛吼，牛搮去搮牛吼。第二个是第二个规则是树尾顶顶互风吹摇动吼，树咧。xuất来xuất去吼，第三个规则是用目母来看吼，xuất目母，xuất目母吼，用目母安尼xuất一个吼，小点小xuất，意思是互相做暗号吼，小点小xuất。第四个规则是算较无正经的讲法啦吼。
就啉食吼，啉食叫做雪吼，雪点心吼，这应该直接听到吧？讲雪一碗面，雪一碗面吼，哇，雪一碗公诶，什么吼，就会用这个雪字吼来表达你拄则食这个物件咧吼。好，这是雪。咱搁转来第二只吼，咱遮期待3个字，结果安尼2抓咧，甲咱解决吼。在场看可能是几秒钟的代志尔啦吼，因为无可能逐个个听。3个字3、2、4吼，风大部分是对南方吹来，天气舒适，有10只帆船对西南沿海来遮入港。合计做420个查甫甲2个查某，再来下日的好物，467担盐，1袋红米，13捆粗纸，4罐三衰，1013包薰草，22包空眼布，1担油，3担拿丁，1816袋米，4拿日本的薰草，38锭黄金，然后1只帆船对遮出航前往西南沿海。做60个西南人，再去200担鹿仔肉，91担咸鱼，1担虾仔，2担蚵仔，1担鹿腿，4担糖水，800尾即个生个乌鱼，6拿的即个目汁含6袋家己要食用的米，3个26、27、28、29。风悠然是对南方和西南方吹来，好天有2只北上的帆船对遮出航前往德产甲新港啊，合计做29个西南人，再去190袋米，200担盐，35袋油布，140包原住民的即个装塔，即边来讲首饰吼，首饰台语是要安怎讲？稍等下吼，查一下。是要安怎讲？一时也想袂起来。鬼蛇首饰，我无，无。哎呦，我直接用首饰汉字去测吼，叫做球石吼，或者是手石吼，直接学那个读公主背啦，吼，就是直接读音啦，吼，手石吼，或者是球石吼，手是手啦，但是汉字嘛是佫是手势迄读下迄个手啦，吼，伊这应该是，我毋知是白音还是文音，我嘛无啥知吼，这就是另外一种读法。好，鬼色就是查某人的头的饰品吼，或者是发饰吼，就是头毛顶头的装塔用的吼。首饰摕去当吼，这个句。所以伊再去140包原住民的首饰吼，20篮的乌糖，然后2只北上的帆船航往福尔摩沙南方，做11个西南人，再有40担盐，甲20袋米含10个铁花。3月30、31号，透西北风，好天，有1只帆船对偏湖来遮入港，做5个西南人，即敢若载沙当做地层物。3队有2只帆船出航前往西南沿海，合计做84个人，载去113担鹿仔肉，88担咸鱼，26,350尾细只的帝王鱼，2担虾仔粉，4担蚵仔干，26担胡椒，37担鹿腿，1担蟹，甲10袋家己要食用的米。好，3个结束，4个。4月初1，风甲天气如同昨昏，今仔日受到事关 John Day Blue 对避南寄来一张被，
来知影讲，迄边因为最近的暴风甲水灾受到严重的破坏，厝拢倒去，现在当咧修理重建。内批也附加一张样式甲其他使用品的清单吼，附加一张清单吼。请阮按照逐年的惯例，对此地派船再去遐。若无伫咧最近吼。近期之内，因就将会严重欠缺，特别是米非常的欠缺，因为今年迄边米严重来欠收，无法度和当地居民来交易米。此外，也甲阮讲，8、7老社人伫咧路上去杀即个开瓦社死的囡仔的头壳吼，去共毒死的囡仔头壳。各位其实还有一个观念吼，伫台湾伫即个时代吼，毋是敢若即个时代，甲大清吼，其实是一个足野蛮的社会啦吼。你看这囡仔头壳，囡仔头壳照毒吼。你伫大清的时阵吼，你若无人无牙签，无人做保镖保护你，走去山内底山里吼。无命的，即个机会诚大吼。好，来继续看吼。4个催力。透北风好天，今仔日收到下设商务员 Simon Kildego 对淡水所寄来的一张批，讲迄边的士兵又搁开始咧破冰死亡咯，愿上帝来保庇。又搁讲伫咧鸡笼迄个真老搁旧的即个。长官的即个厝呢的即个修理工课吼，因为继续咧落雨，到今拢无进展。毋过即个期间，为着要互新仔人即个做土水的吼，会当继续来做工，互逐工的即个工钱吼，袂讲白来开掉吼。所以呢，因为落雨嘛，所以即做土水的要搁起厝，其实。是无啥可能吼，咱来看吼。所以呢，伊是安怎讲？为着要这钱袂讲算了去吼，所以呢，无用你起造要通往河药即个土库，就是地下室吼，土库。伊是写地窖吼，地窖应该是读土库吼。河药土库会非常需要的即个。即个石阶吼，就是楼梯啦，以及伫咧迄个边仔的一个石头啊做的小门等等，应该是讲起即个石楼梯要落去即个土库啦，或者是边仔一个石头要做即个小门，可能较袂去压着雨，我都继续来施工。好，4月初3。风甲天气犹原像昨昏。今仔日写一张批去互南澳省的最高指挥官。南澳省是啥物所在呢 ？Provincia Lamont， 知毋知啥物所在吼？写互即个最高指挥官名叫做Joso Johao，对有字卡看觅。讲Joso就是孝书中央校淡白，OK， 淡白Joso，孝书中央校，所以这是中央校啦，好歹势。所以孝书是Joso，啊，中央校就是Johao。好，OK， 所以
即嘛就是讲，咱知影，伊今仔日写一张批去互丹巴吼，就毋知啥物所在南澳省啦吼，最高指挥官用来感谢伊，并且回答伊，阮伫个2月最后一天所收到伊的来批吼，来甲伊回批就对啦吼。阮伫个即张批里来真有礼貌来请求伊阁下，以后请毋通阁送礼物来，因为该送礼物的是阮，毋是伊吼，毋是伊迄边。而且阮是只敢若有奇珍异物，就是奇珍异宝啦吼。的时阵再来赠送吼，但是现在因为无即种奇珍异物吼，所以即张批就无附寄礼物互伊阁下。好，即张批就到遮，有8只。算掠鱼啦吼，渔夫的即个篷船对佛罗摩萨的南边来遮入港，合计坐130个希腊人，再来各种的咸鱼。然后2只篷船对西南沿海来遮入港，合计坐108个人，再来112担盐、65包薰草、240袋米、4包空眼布、70捆的稻罐、200捆。巨好的一个茶帮，4个吹死，风悠远不变来对北方吹来，天气晴朗。因为每一年佛罗摩萨的发白时间又搁要到啊，吼！而阮对即个发白和交易到单，还阁无法度来想出比旧年搁较好的方式，吼！对阻止希腊人的即个干巧吼，也想会出比互佛罗摩萨人莫受到因家己村下北上的限制，会当自由来炸因的货物来市场，袂互愿意付上侪钱的人搁较好的办法吼。即啥个落长是，就是讲，毋知各会记得各位，就是进前除了甲即个村社吼收税金的即种权利，甲拨出去，拨互当然是希腊人北上啦吼，拨互希腊人的北上，互因去收税吼，收税啦吼，毋是敢若收税金是收货物啦吼，啊，但是伊要出钱吼，伊要先纳钱吼，即个荷兰政府是纳现金哦吼，这是发北的即个制度嘛吼，但是因为佛罗摩萨人有甲荷兰人、甲荷兰人complain啦吼，念讲因为安尼因的物件意思讲因食亏啦，因要卖较好的即个价钱无法度啊，所以荷兰人就想着一个办法吼，讲因开一个市场，愿意付搁较，就是开一个市场来互即个佛罗摩萨人来卖啦吼。好。我已经无啥会记得内底是安怎来保障即个佛罗摩萨人的即个因的利益啦，我袂记啊吼。因此呢，今仔日伫个议会呢决议后，就是讲因荷兰人认为想袂出更较好的办法啦吼。希腊人遮干巧，因无法度。因此呢，今仔日伫个议会呢决议。后一摆发北游玩是要按照老办法吼，伫本国个17号来举行，17号搁一礼拜较加吼。并且因为数经良好的理由甲考虑吼，也一直来决议对讲伫个全佛罗摩萨大设一个保守期，就是限制啦吼。带即个限制，含即个踢即个网啊，要掠落啊，即个网啊吼，踢网啊带限制吼。今年将会完全来禁止，或者是禁止到明年吼。如果迄当阵有另外决定了吼，所以你看啊，1651年吼，1651年是我再算一下吼，数学歹吼。1651年，荷兰人来是1624嘛哈，27年哈，27年。
后手佫剩10多年尔吼。所以因荷兰人伫咧来台湾27年吼，就甲即个。甲差不多会当你来录啊差不多啊吼，所以这也袂使带即个咸纸，袂使提即个网啊吼，爱禁止。详情请参阅决议录有关此事的记载。又搁因为历年吼顺利爱供应粮食和其他需要含其他的需用品，互阮伫咧避难的驻军的时间也已经拢真逼我吼。因此也决定爱派阮迄只大的领工船上万伫本国月8号或者是10号，载即寡物件去避难，然后呢，要沿着福尔摩沙后面吼，航往北边的鸡笼甲淡水城堡吼，就黄白相对黄白的所在，就是伊载物件去避难落好了后，要搁黄白驶去鸡笼甲淡水吼。该船也要装载一寡这两个所在所需要的物件吼，要载去遐。回程呢要对遐满载咱伫咧即个台湾即只吼非常需要的即个土炭转来，要对北部着载土炭转来吼。好，4月初5、初6，透西北风，天气炎热。天空晴朗，就是好天啦吼。有3只篷船对西南沿海来遮入港，合计做182个西南人，再来165担盐、470包薰草、3担油、12个铁瓦、5包绿豆蔻、370稻米、9包空眼布、200个糖罐、500捆的刀罐。30罐角糖甲2担拿饼，然后一只篷船对平湖来遮入港，做17个查甫人甲2个查某人，再来41只活的猪。4月初7，透西南风，天气舒适晴朗。今仔日上午，阮迄只大领工船出航前往避难。载阮伫迄边的驻军所需要的几项物件去互因，并且利用这个机会写一张批去互避难的士官，主管士官叫做 John Day Blue， 也写一张批去互淡水去淡水互下设商务员去底过，用来答复3月5号和本国月2号收到伊的来批，并且呢。为该地区下达几道命令，因为上述领工船按照本国月4号的决议，也必须航往迄个北边的城堡。有3只篷船对此地出航前往西南沿海，合计做140个人，载去193担鹿仔肉、129担咸鱼、13担虾仔、23担糖水。甲5担福尔摩沙丁，3队呢有8只篷船对西南沿海来遮，合计做378个西南人，再来146担的盐，34捆的粗纸，1172个铁瓦，1担沙鱼油，37罐山水酒，51包薰草。47锭黄金，甲11袋红米，然后一只篷船对平湖来到遮，做26个查甫人甲3个查某人，再来13只牛，23只猪，8只山羊。4月初8，拄则要讲的其中一项代志是安尼，就是我讲我定听台湾的即个台语电台吼。其实我伫美国较罕咧听啦，有时会听啦吼，较罕咧听。我听上少的是当时呢，我记得我新买一间厝的时阵，迄当阵我家己油漆规间厝的油漆咯，来我吼，我拢家己油漆。伫油漆外口的时阵呢，我去买迄个
鸡啊吼，鸡啊就是鹰架吼，鸡啊家己油擦咧较安全啦吼，莫用楼梯足恐怖。我行迄个鸡啊去油擦咧，迄阵我著哪里有囥伫边仔，就是放台湾的迄个风霜节目咧听咧，印象真深，一段真好回忆吼。我袂记当时吼，我有发现一个电台叫做自由之声。但是伊要收听吼，伊敢若你伫网络顶要收听，伊敢若有限制人数会啥？你要写批去申请，写电批然后写电子批甲申请安尼。我著写去甲申请，伊嘛互我听吼。但是我一阵仔袂记了，拢无听。我袂记迄人可能是伊寄一个 link 啊，我用迄个 link 去听安尼吼。我一阵仔因无听拢袂记。后来我赖即个口座建立起来，我嘛袂记是安怎，为虾米我即个赖口座内底有即个自由之声即个广播电台，伊个口座我看会着安尼吼。其实我真正袂记啊，反正我看了伊啊。我知。嘿，你知吼？来，你讲。自由之声，你就是加做朋友，伊其实就是你的朋友，伊是官方口座，毋过甲你加做朋友，一届就会使。我即摆嘛是用自由之声即个哪里哦，就是用赖去点入去。是。我即摆嘛是安尼听。嘿，我嘛是有时仔会听即个自由之声用赖，你点落去，伊就有一个 link， 你当收吼，你当用迄个 link 来听安尼吼。我讲我会听足侪台湾的台语电台，足侪拢是你袂晓啊。但敢若即个自由之声电台吼，伊是较接近咱所知影的迄种华语的迄种商业电台的运作方式吼，伊是伊卖广告，但是伊的节目敢若较无你袂晓啊。然后，但是我毋是逐工规工拢24小时听，我毋知啦。至少我听的时阵，感觉伊的节目拢。你会听了感觉心内较袂讲，我伫你敢毋听，你当然你袂晓啊安尼吼，较袂安尼吼。伊可能主持人可能踮遐含你讲天气吼，可能甲你讲今仔日即个迄个农民历摕出来念着，互你听讲今仔日适合做啥安尼吼，含你开讲安尼，即种方式主持所以其实足适合你若有兴趣听台语电台吼。你尤其是伊的台呼就是你每一个台拢有一个好一寡那个 slogan 安尼用唱的用吼，伊的台呼拢是用台语的，所以足明显的是讲伊的诉求对象，伊的听众就是我就是锁定就是台语尔吼，你连台呼咧就是拢讲台语，所以我推荐各位吼用 LINE 去加，我毋知安怎加哦，你咧找一下看自由之声我找会着哦。我找伊的连结吼，其实你著日头用伊的连结，因为我试过，这个连结伊就是会当听，我囥伫这个确认。好，3年再麻烦你吼，这个电台真正是袂歹吼。OK， 所以毋通我消失去哦，消失去就好，失去一个真好的电台吼。OK， 这其中一项。我要讲。你讲。其实因为电台伊就是有一个时段，你家己做迄个时段爱钱，有搁无俗，变做伊绝对爱广告。毋过 NCC 有限制，变做讲白讲遐含讲拢规个广告减少 NCC 的法制。毋过真正爱播广告，其实著爱啥物？教育电台，伊有一寡台语的节目5分钟尔，内底其实拢是议题，拢绝对毋是商业的，搁有 podcast，迄种，搁可能伊就是无像讲电台较互你听会落去，无互你若听迄个拢是讲足杂真拢有知识，毋过袂当一直听，因为你想讲我在上课还袂下课，你想。就是讲台语讲万行台吼，台语当然就是做风尚节目吼，嘛是足正常应该爱有诶啦吼。但是目前台湾是无正常，就是讲一般台语诶风尚节目拢是你袂晓较侪吼。
所以是讲拢讲为药的代志吼，这无介正常啦吼。好 ，OK， 好，咱继续讨论吼。4月初8，风甲天气依然大部分流动。昨昏，今仔日按照阮本国个4号的决议，将阮福尔摩沙村社发北的内容甲条件，用公开告示通过所有的人。伫即个告示呢，也规定了，将来北上出卖因的荷尔蒙互原住民或者是含因交换的介绍，以便因伫咧成北的时阵知影如何来决定。定价就对啦，定价就利润就较少啊吼。好，4月9號、10號、11、12號，風大部分繼續對西方吹來，但是也對南方吹來，天氣良好溫暖。有7隻篷船對此地出航前往西南沿海，合計坐277個人，載去318擔鹿仔肉、760擔鹹魚、37擔蝦仔、2擔蚵仔、1擔沙魚油、104擔糖水、10擔福爾摩沙丁、1擔鹿卡，加390尾的烏魚。4月13、14，透西南風，溫暖的天氣。有7隻篷船對西南沿海來遮靠岸，合計坐234個查甫甲2個查某，再來140擔鹽、6捆粗紙、100罐山水酒、3擔油、1000包薰草、297個飯碗，加3袋的紅米。根據一寡密告追查的結果，阮今仔日得到完全的消息，就是2-3天前，有一隻篷船對西南來遮，來即個此地即個網港頭前來停船，要來即個國家的屬民，特別是上述網港迄個位仔的即個漁夫就是掠魚的要收取年稅，西南船駛來。睇嚟福爾摩沙要來遮抽稅金因真侪年來佇無取得尊貴的公司的主權甲符克之下，西南人來徵收年稅當然，正式的做法是去北啦用北的方式去摕到即個權利因就會使收稅，但是即嘛是即算偷偷來就對啦但是偷偷為蝦米？好，咱看因無因是西南人來徵收年稅，所以即隻船來，毋是要甲即個原住民收稅，是要甲西南人佇福爾摩沙西南人收稅因此呢，阮認為講明仔早起應該派幾仔士兵去遐詳細調查此事的真實情形好，咱看第二天有記載無？4月15，我講透西風好天，今仔日早起派一個助理帶領4個士兵去網港，要去探聽對西南來遐要收取年稅迄隻篷船的情形，並且特別命令因愛甲上述迄隻篷船，甲因帶來即個港內甲因帶來即個港內，如果遭遇迄寡西南人的反抗，會當對威利辛根的哨所來提拔充足，會當應付此事的士兵人數，就是寫甲這落等意思，講西南人若不將若喊苦啦你就派一寡兵去就對啦，欠偌濟派偌濟啦要甲因壓過來就對啦。好，4月16，來看4月16，較長一數啦，毋是足長啦，較長一數啦咱來看覓，毋是敢若2-3紙就對啦。透西北風，濟雲。今仔日下晡，本國月14、15號所記載對西南來收稅迄隻篷船，被阮的士兵來甲因壓來遮並且甲因
拘捕，甲因抓起来就对了吼，扣押起来。阮质问该船的主管了后，发现实际情况比传说的搁较严重吼，这是一件一直到现在拢无人听过的代志。除了迄寡当年咧垃圾即个善用可怜的渔夫吼，因为因若无垃圾，就会烦恼讲因伫咧死那诶即个家属吼亲情，我著咧想即样，为虾米迄寡爱垃就是安尼吼，烦恼讲因伫咧死那的家属亲情或者是朋友会遭遇危难吼。好。被质问的该船的主管，伊的名叫做卡文佐和辛泰，吼，这两个，这应该是两个吧？好，规说讲是，嘛有可能是一个两个名啦，吼。哦，伊写讲因这个因啊，因是迄个复数嘛，就是毋若干那一个吼，毋是干那伊吼，因两个人，一个叫做卡文佐，一个叫做辛泰。因规说收索的理由讲。因伫咧30工前被因的主人，就是官吏叫做安家哦，安家可能是安牙吧，派来即个沿海吼，迄个官吏咱叫做安牙啦吼，官吏安牙是大官郭姓爷的后生哦，郭姓爷是啥？郭姓爷就是一官嘛吼。陈其良后生什么陈成功嘛，所以是叫做陈成功来初出上台吼。陈成功各位你要知几号？咱拄则算讲差不多27、8年嘛吼，27年嘛吼，就是荷兰人来27年，所以因后生即嘛27号吼，就好记吼。即个陈成功27号，伊是现在是规啊地方。甲厦门和安海城市的主人吼，所以这个官吏安爷是大官郭姓爷派去担任金门的地方首长吼。因被派来这个沿海的目的是要来按照古老的惯例以及根据一项惯例来上述的渔夫来收索，就是不担任个。组织有者哦，统治者的大官叫做司下。拄则这个组织有者是啥物意思？我毋知吼，啥物人我嘛看无吼。不担任这个组织有者的统治者的大官叫做司下。多年来，对伫咧闽港即个位啊咧掠鱼的伊的属民，拢有征收年税的权利吼，讲。自古以来都有这个管理啦，吼，反正自古以来是新仔人就爱讲啦，吼，自古以来都有这个管理啦，吼。后来该管理以500两金银来卖互上述的一官咯，吼，卖互陈其良。因此，郭姓爷处理这个管理。郭姓爷是啥物意思？郭姓爷是姓朱，吼。这是代名术士啦，所以因为即摆已经清调的啊，咱各位咱就用读个清世祖顺治8年啊，所以是国姓爷无毋对啦吼。因此咧，国姓爷处理所以这个管理已经袂互国姓爷对啦吼。因对所有的高野船或者是掠鱼的篷船，按照船价大税征收20两，袂少呢。20两到4两的金银，这种税吼，抽这种税是这种税旧年合计扣着340两金银吼，20两到4两，咱算10两就好啦，安尼差不多34只船啦吼。这种扣税一直到目前吼，毋捌互阮来禁止过。现在知影讲，阮对此有所反对，所以因相信将来一定会互因的主人来取消等等吼。好，即工就是记这项代志。4月17。
靠南方，好天，我看一下时间，好天。今仔日下晡，所有伫公司统治之下的福尔摩沙的村社、河川甲河场，拢拨卖互出价上悬的人。情形如下，所以下底是一个表啦吼。咱读过几落摆吼，就是一个拨卖的即个清单吼。好，单位是里尔啦吼，我著无爱一个念里尔吼，单位就是里尔。好。我先念村社的名，或者是河川吼的名，然后是数字吼。新港社300，小人社875，大目港社200，目加流湾社650，麻豆社1200，大武龙社550，多罗国社450。迪罗山3850，塔里木1900，鹿港650，东螺甲西螺社3500，梨林社1300，本港溪650吼。本港溪有写讲，伫遮所掠到的乌鱼毋免缴纳11色，但是因为该乌鱼输出的时阵必须伫咧台湾缴纳出口税吼。650。大马社大猫啦吼，大马社吼2000。土库社又搁称做高文社吼，焦毛吼，高文1300。德产社甲新港社1400。阮即马阮德产社起价吼，我记真正无遮个悬吼。南坎溪甲第二松社含扫利社600吼。邦山100，牛麻社10，牛麻各位知影无？清水啦吼，应该是清水啦，即无记得啦吼，才10尔吼。河无人5550吼，目前上悬的吼。河无人其实是足快的吼，毋是敢若即嘛河无吼足快的所在吼，啊是足大的村社村社吼，各位咱较早读过的河无，因去讲拍河无迄几号我袂记啊，数量袂少啦吼。大肚社大墩啦吼，我毋知要读大图，要安怎读吼？大肚啦吼，大墩，又搁称做特加拉社吼，750。豆沙达拉杰社和豆沙马豆社，是咱人称做南豆社甲北豆社吼。南豆社咱知北豆社，敢是台北遮的北豆？应该毋是吧？讲即两社以前甲伫个塔某国社咧交易，但是现在因故甲因分开来发北吼。所以即个北豆毋是咱所知影迄个北豆文泉迄个北豆吼。即两社800，大武郡社含迄两个达萨斯的村社，达拉斋和马豆社，如上述就是顶头讲迄个啦吼。将有家己的北商800，过来是就是达加波浪社100，阿里山社250，阿索社450，马武索社猫雾树啦吼，马武索社以前。甲伫个迄三个达里达社，就是大肚社来去交易吼，即意思即嘛独立啦吼。马毛萨，马毛萨，敢是即嘛叫做巴布萨，可能是啦吼，巴布萨。OK， 150。迄三个达里达就是大肚社和巴里昂社吼，1500。讲巴布萨社如顶头所讲，甲有家己的北商吼，就是独立出来吼。
过来是雷湾社、利辛岸社和马里社以及达罗管社这4个社，希腊人拢称作伊写这我不晓读呢 ，Y 啊一个 hyphen， 搁一个 U，Y hyphen U 这是要哪读？伊有社吼。这4个社，希腊人称作伊有社，我后白念的，我嘛毋知要安怎读。这4个社100，龙角地区450，放沙社225，嘉庭甲绿绿社650，摩里瓦伦社300，大白莲社550，阿高社500，塔老社甲铁达赞社400。小琉球岛就是拉美吼，拉美。1647年白寿6年，每一年寿价是每一年的白卖价数是775。我即阵转台湾吼，阮查某囝想要去小琉球吼，所以我就带去。我毋知影讲小琉球迄个海边啊。会当看到海龟啦吼！我虽然讲我较早伫遐做伫南部咧做事时阵，小琉球岛去做是敢若去过2逝，家己搁去过1逝，去过2、3逝。但是我毋知影讲，你若落去迄个落去海埔吼，伊迄是石头埔啦吼，你落去行吼，你就会当看到海龟。我迄当阵，阮查某囝讲要看海龟，我上哪敢看会到？阮查囝家己拢会去查迄资讯吼，网络顶去查，伊讲看会到，伊讲，偌济数量我袂记，讲几千只吼，所以应该看到的机会足大吼。真正阮一落去就看到吼，看，我差看2、3只吼，有差不多一个面桶足大只啦吼，阮查某囝讲伊看一只真大只，差不多是一个骹桶的即个大吼。我是无看着，我看啥面桶遮大吼。就伫个无讲介远吼，你海行出去差不多5、6公尺就看会到吼。原来有外国人伫遐啦吼，所以当然阮查某囝查是英文资讯吼，所以应该是外国人知影讲会当去遐看海龟。然后你袂使挖对啦吼，海龟你袂使去遐摸，袂使挖会发生。这小琉球岛吼，当然我带阮查某囝去，当然是会较上课啦哈。我咧甲讲迄个较早即个岛的历史吼，什么乌龟洞啊，各位拢知影即故事，我就袂阁讲吼。好，来小琉球岛175吼。我时间。搁剩4分钟，读个了诶，敢若读袂了吼，袂要紧，读偌济算偌济吼。但是咱读袂了，就要后礼拜吼。过来，伫赤坎诶 provincia 市镇里诶，即个地图都太低诶吼。规定猪肉价数不得高过每一斤30仙，而且白箱必须要日常供应到野诶需求诶数量吼。1850，就是猪肚的即个白卖的价数1850。公司的纳草园是 Indigo Velden，Indigo 敢若是一种染料啦，所以纳草就是纳色的染料啦吼。约有130亩根，差不多130甲吼，土地含26只即个金牛使用1年，就是这26只牛会当用1年。规定讲，若有牛死去，白箱必须要每一只要赔15里尔，不过上述的土地免纳所有的11色，所以这个纳草园是200里尔。淡水属下，这个淡水应该是会淡水吧？会淡水社，咱继续看哈。淡水属下。第二山社甲扫二社，甲伫个南炭社、南坎社，伊写南炭，但是我看伊后壁咧拼音是写南坎吼，所以这个淡水应该是
北部淡水咯。OK， 我讲即第二山甲沙沙里社甲伫个南坎社发北以外，其他的即个巴里索社地区，包括着古伦社的山区即毋知你写啥，好，就是200就对了200里了。关系到沿海渔场由公司发北的情形如下：伫芒港附近的柏果新渔场800，南港渔场500，即个南港含顶头迄个南港拼写的方法差不多这是同一个所在嘛？应该是啦芒港附近的嘉业渔场100，南峡甲埔丰渔场，即种拼音我是直接读南峡甲埔丰渔场450，卡地亚岛渔场450，后昂渔场10，鹿耳门叫做拉加姆亚含嘉业渔场200。小湾渔场，小湾啥物所在？小湾，毋知。小湾渔场725。伫内陆的水域哇，已经时间到了我就读到遮啦剩的个后礼拜再来读我拄则讲要讲第2项，结果袂记第2项足简单，但是我知影这马文也无方便第2项我之前讲过，讲想要和马文来开一个节目，就是对谈安尼啦大概对谈，像就敢若做广播节目安尼开讲尔，就是敢若开讲啦。当你开讲有一个主题，或者是足侪主题阮也无时间通去准备，讲实在，我无法度，恁无法度要求我嘛袂去要求马文讲，咱爱。做一个什么节目爱传遐事情，拢袂去传，袂去准备，袂啥。但是咱爱找主题，比如讲，你足简单的，就是甲今仔日 Google News 摕出来，对其中找一寡电视新闻电视新闻可能较好啦当然要找全国性的新闻、世界新闻来开讲嘛，是拢会使好啦，马文你今仔日拄着这机会，甲你。来杀一个你看你若有兴趣，咱也找时间来开即个，免介久，差1点钟安尼好，安尼今日到遮，咱后礼拜再继续来读即个日志逐读，总是有时仔食介趣味的物件即个礼拜日咱共款过来读即个出世线学白话字，学台语，先煞学一寡文学上的一寡。你知影伊是一本足好诶，即个文学上诶即个著作OK， 到遮，咱来规班感谢各位无时间含各位开讲嘛，真拍算。爸比有啥物代话是你讲？无啊。多谢你。我看，歹势，我看一下田中兄有一寡笔记，我看卖。165年4月3号，今仔写一张叫南澳县做过几位官。就是少数中央学淡爸，淡爸，即只有写淡爸的即个经历啦我着来去读各位家己看写讲是1647年任命做南澳总兵所以即只南澳。部属谣传讲淡爸要投清，陈成功就相信是真诶，就去进攻淡爸。听讲要用攻打惊一个正将随淡爸到虎头山投降清军本来无真正互你逼甲变真正去投清然后淡爸被清朝大清啦封做无化别几个月了后，双眼失明，2年后破病，应该是即个糖尿病啦2年后都死好，安尼，
这是单巴啦吼，单巴咱无真正去研究过，感谢天雄兄甲咱分享吼，无咱实在毋知影即个人是圆啊扁吼。好，感谢各位，咱今仔到读到遮，我来关房吼。好，多谢阿关，多谢大家。